一分钟佛教常识。皈依、出家、受戒有什么区别？先来看它们分别是什么意思，你自然就明白了。皈依也作皈依，意思是全身心的归向和依靠。皈依三宝就是选择佛法僧三宝作为自己的归向和依靠，选择以佛教作为自己的信仰，指导自己的人生，是学佛路上的第一步。出家则更进一步，斩断了世间的所有牵绊，成为了一名全心全意的修行者和弘法者。受戒是指通过一定的仪式领受佛所制定的戒法，为自己的修行保驾护航。戒的种类比较多，有五戒、八戒、沙弥戒、比丘戒、菩萨戒等，无论是居士还是僧人，都有相对应可以受的戒法。受戒一定要审慎郑重，受前仔细阅读戒条内容，受后要谨守勿犯，不要在贸然不知情的情况下受戒。